全新的艺术展览，希望能够让民众耳目一新。高科大男子校区艺文中心，前身为国立海洋科技大学艺文中心，在艺文教育上不遗余力，积极提升学生的艺术涵养。在三校合并后，更增添许多丰富的创作与展览。而艺文中心主任庄宇赫也说明到改制后的变化。我们海洋科大艺文中心从2000年运作到现在，那今年2月三校合并，我们现在是高雄科技大学男子校区艺文中心。2月开始呢，我们就开始做一些展演的一个思考和调整。我们高雄科大男子艺文中心这一次特别策划了跟以前我们运作不一样的一个转捩点，希望大家能够来参观，来共同享受海洋文化、海洋精神的推展。不同于以往的展览风格，除了平面、摄影、立体作品之外，更加入了土地关怀、海洋护育以及人文等议题。虽然校区改制后，却依旧保有海洋精神的推展，并借由多样化的创作展出，带给民众更新鲜且有趣的观赏体验。时方新闻杨玉岱、简于林高雄采访报道。